许娘娘，许娘娘敬酒见台上，忽然间狂风吹灭烛光，小将长焦饮酒过量，他顺手牵袖放金光，他顺手牵袖放金光，许娘娘责令敬小将，他就顿步低言造庄王，庄王命文武把三爷责叙，先饮杯中酒，然后禀烛光，他在责应会上帮小将国事之心未损伤，到后来庄王伐郑带兵西上，那帮叫什么叫家德行呀，不是君王海量怎的小将保他吧，千朝古今朝事俱是一样，我的老皇夫今朝要斩，你就两门斩，留下去养保大往前行，猛听得咕咚咚，咕咚咚，咕咚咚，三声炮，阵地动，山都摇，民盔亮甲，人人勇，剑起刀枪放光袍，儿郎们一个个的雄似虎豹，似天神降九霄，交响剑五百笑刀手，手持一杆大旗空中摇，遥望黑白二员将，将中主帅八尺高，高在那扎金衬，衬心甲，甲为掏，掏九虎，古铜镜银放光袍，掏在这昆仑剑，这把剑在龙桥上，这么一头冷烟举，刀青龙龙吞口，不管七出攻一宝，宝刀上挂金盾，轰隆隆隆一声响，神鬼都怕敲。杭州美景，但是无双，西湖岸奇花异草，色尽的清香，那春游苏堤桃红柳绿，夏赏荷花酒，映满了池塘，秋观明月如同碧水，冬看瑞雪铺满了山岗，我表得是峨眉山坡蛇下界，在这上天怒恼了张玉皇，怒冲冲拆法海，临了凡事，在这金山寺内把这方丈来当，这一天许汉文烧香还愿，这老法海拦住了去路，犹豫开了枪，我算定你的气势，多得您的不爱忙，缠绕你接连礼到许镇阳，有许仙闻此言魂飞魄散，他留在了文殊院，他是被转钱堂，人生在世天下有争名，夺利几世修，闯不了江湖，跑断了腿，走遍了天下，游遍了周，四方景致观不透，那汉高祖有道坐江山，有军帐陈贤蓝靛长啊，蓝靛长，活细儿
有一个宋老三。